您是否常常遇到以下的问题呢？店员卖力推销，80%的消费者进门却总是不买单。老板苦恼投入许多资金成本，员工努力思考行销活动，却始终无法抓到顾客的喜好。来，交给飞象资讯，我们透过顾问式的服务，帮业主做线上线下资料整合、数据分析、自动化行销，提供您最适用的解决方案，帮您将线下系统、线上网站的顾客资料有效地整合在同一个平台上，并用人工智慧及时演算出消费者对于商品的喜好与购买意图。透过我们分析出的资料，再运用 email、网站弹跳视窗、简讯3种管道，自动化传递客制的讯息给顾客，吸引顾客再次上门。店员透过店里的系统，可以知道消费者喜欢的商品与消费习惯，可以有效地提供顾客最好的建议与服务，提升顾客购买意愿。店员能节省整理资料时间，透过系统及时给顾客最好的建议，顾客可以感受到业主的用心，提高满意度，开心购物。老板可以及时知道市场动向，有效解决问题，减少成本开支，创造效益，达到3赢的结果。飞象资讯，飞出您的想象，等你来预约哦。